那接下来继续我们来看凹面镜的几个应用问题。来，第一个，他说月球跟地球的距离呢是 3.8 乘上10的8次方公尺，月球的直径是 3.5 乘上10的6次方公尺。如果以焦距是2公尺的凹面镜观测月球，那所成月球的像它的直径大约是多少？那第二题呢，类似，他说太阳跟地球的距离 1.5 乘上10的11次方公尺，那太阳的直径是 1.5 乘上10的9次方公尺。如果以焦距是2公尺的凹面镜呢，这个观测这个太阳所形成的像直径大约多少？第三题，我们想要找出这个通式到底是多少？这个问题要考大家什么呢？好，如果说月亮很远，那成像在哪里呢？好，老师简单啊，它就成像在怎么样，在焦点上，因为月亮很远嘛，把它当作是无限远。可是问题是这个像有多大？如果按照我们前面所谓的平行光射向凹面镜，反射以后是不是汇聚在焦点上？那如果你说平行光月亮很远，把它当平行光汇聚在这个焦点上，哇，那这个像到底有多大？点啊，老师我知道了，直径零啊。第二题直径零，哎，好像很有道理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仔细想一想又不太对，为什么？你拿望远镜去看月亮，基本上月亮也不是小到是一个点啊，也不是说小到直径呢等于零公分啊。哇，那怎么办？这一题的关键就在于怎么解决这个矛盾。那其实道理也很简单，回到了我们一开始讲的作图的基本概念，叫做相似性。月亮虽然很远，但是你不要把它当作是平行光，你一当作平行光，它的点就会变怎么样？就会变成是成像，就变一个点。所以怎么办呢？我们回到了最最最最最基本作图的概念，就是射向镜顶的反射以后对称主轴。当然这一题呢，有些参考书用更复杂的方法来做，好，就是用我们前面讲到的焦平面的概念来做。不过呢，割鸡也有牛刀啊，我们反而用这个最基本的概念来做，哎，反而怎么样？很容易啊。为什么呢？来，各位，你现在射向镜顶的反射以后对称主轴，那第二条线呢？啊，这个暂时不用画。好，关键在于什么呢？因为当物体很遥远的时候，它成像在焦点上，所以我们直接让这个像就成像在焦点上。好，小小的一段，因为物体很远，好，所以这个像呢成像就在这里。如果你这样画，就不会怎么样，就不会产生点的这个问题。好，就不会产生点的这个问题。所以物体 AB， 假设物体很遥远，它成像非常靠近焦点，就是这一小段叫做 A'B'。所以就回到了最最最最基本的所谓的相似性，所谓的相似性。所以呢，现在 AB 比上 A'B' 就等于什么？就等于 OB 比上 OB'。其实这个 OB' 就是什么？就是一倍焦距啊。当物体很遥远，成像在焦点上，所以这个 OB 呢比上 OB'，OB' 其实就是一倍焦距。来，所以我们把方程式呢把它列出来，这个 AB A'B' 呢比上这个 AB， 来，我们把这个写法倒过来，就 Q 除以 P。那基本上这个像距就把它当作怎么样？当作是焦距，因为物体非常非常的这个靠近这个焦点上。那 AB 呢就是物距。来，各位，如果现在呢按照怎么样？按照原来题目的意思嘛，那我们就可以带进去了。好，为什么呢？这个是物体的直径啊。那 OB 就是怎么样？就是物体的距离啊。所以现在距离、直径都有了，焦距两公尺这个也有啊。那我们就可以找出这个像到底有多大、啊。各位，你看得出来吗？这是距离啊。这个就是 AB 啊， AB 的大小就相当于这个物体的直径啊。那我们现在找的就是这个像的直径啊。来，所以我们把数字呢把它带进去。好，这个距离呢是 3.8 乘上10的8次方公尺，月球的直径 3.5 乘以10的6次方公尺。那这个物距呢，这个2公尺成像在这个焦点上。好，所以 A'B' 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算出来。那当然我这里用公尺公尺公尺，那我算出来的单位呢已经自动把它转换成公分，所以 A'B' 等于 1.8 公分。这是第一题。所以同样的道理，第二题它只是把它改成叫太阳，所以一样啊，我可以把距离找出来 OB， 太阳的直径 AB， 焦距2公尺 OB'。 好，求怎么样？求 A'B'。 所以第二题只是数字上呢把它怎么样？把它带进去。好，把它带进去以后呢，那这里一样得到 A'B' 等于怎么样？等于2公分。各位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发现什么事？我们站在这里呢，你看到的太阳的像跟月球的像差不多一样大，差不多一样大。各位，你有发现这个太阳的距离比上太阳的直径，跟月球的距离比上月球的直径，这个比例其实非常非常的接近。这到底是巧合还是有物理意义存在呢？各位，月球跟太阳大小差那么多，
距离也差那么多，可是偏偏它的距离跟磁径的比值呢，却非常接近。这也就导致在地球上会发生一个很神奇的现象，叫做日全食。问你问题，我现在讲的不是日食，我现在讲的是日全食。为什么会发生日全食？很多小朋友说，老师简单啊，就是这个月球刚好在地球跟太阳的中间，月球刚好把太阳挡住。各位，这是日食，我现在讲的是日全食。你之所以发生日全食，就表示你在地球上看到的月亮跟地球上看到的太阳有机会会一样大，因为这两个比值呢非常的接近。那这到底是巧合还是有这个物理意涵存在呢？好，那甚至有些人说，哎呀，这个月球是外星人派来监督地球的太空船，你有没有听过这个说法呢？好，这个说法其实也是蛮可爱的啊，不过这个其实是这个伪科学的说法。那有兴趣的话，在各位呢，好，各位可以在这个高中物理进阶200篇里面看到啊，在网络上呢，你也会看到怎么样，看到这个文章里面提出了很多这种似是而非的观点啊。那在高中物理进阶200篇里面呢，啊，我们有学到的这高中的知识，我们可以一个一个的去反驳。好，它是其实这个东西怎么样，并不是像你想象中的那么的神奇。好，这个子不语怪力乱神。那伪科学就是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，好，只是把某些东西呢经过怎么样，经过巧妙的包装，各位可以尝试一下。来，接下来继续我们看第三题。那如果我们想要怎么样，想要得到一个通式，什么样的通式呢？如果凹面镜的焦距是 F， 那在某处观察太阳的视角叫做 θ， 那所成太阳的像它的直径到底是多少？好，它的直径到底是多少？那这就是我们把刚刚的结果，我们把它一般化。那什么叫视角？各位，你还记得前面我们讲的视角吗？那我说学物理不要动不动呢就只会背公式，有一些结果，有一些名词的基本定义，你还是要会。好，像我们前面讲的，什么叫孔径角？什么叫马赫角？什么叫视角？视角就是眼睛到物体两端张开的角度。那你看看，假设这是太阳，或是这是月亮。那眼睛我可以把它当在这里，所以眼睛到怎么样，到这个太阳两端张开的角度，我们叫视角。所以视角就是这个我们叫视角。但你会跟我凹一件事，老师，可是这个是凹面镜啊，又不是眼睛。没错，这是凹面镜。可是为什么这个角度我把它当视角呢？来，各位想象一下，你现在看的月亮，对不对？月亮这个对你眼睛是不是张开一个角度？那我问你，你前进一公尺，这视角会变大还是变小？老师，变大，可是有差吗？其实没有差。各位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因为距离很遥远，我们前进这一公尺，其实这个视角的改变其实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小，那个都可以忽略不计的。所以没有错，这个不是眼睛，这是凹面镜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直接凹面镜到物体张开的角度，这个角度我们叫视角。因为入射角等于反射角，所以这个 θ 这个角度也是 θ。各位，角度如果很小，我们看月亮、看这个太阳，视角都很小。如果这个视角很小的话，各位，这一段 A' B' 怎么算？我们是不是把它近似成扇形的弧长？近似成扇形的弧长，所以这个 A' B' 我们就把它写成叫 F 乘上 θ。各位，弧长是不是叫 r θ？ 这一段距离叫 F 啊，这个角度叫 θ， 所以 A' B' 叫做 F θ， 就是 r θ。所以各位，第三题这个通式。A'B' 就是 F 乘以 θ，F 乘以 θ。你说老师，这有什么用呢？好，这有什么用？来，各位，这个有没有人参加天文社？如果我们怎么样，我们要去看星星，好，利用这个天文望远镜。天文望远镜，我们当然希望怎么样？当然希望焦距越大越好。为什么焦距越大越好？各位，答案就在怎么样？就在讲义上，答案就在荧幕上。因为焦距越大，它成的像才会越大啊。各位，这个焦距越大，成的像才会怎么样？才会越大。所以这个我算这一题的目的是希望让大家呢培养一点常识。那我们这个想要的望远镜焦距，希望它怎么样？希望它越大越好。焦距如果越大，它的成的像也就怎么样？也就会跟着怎么样？跟着越大。那我们在物理光学呢，还会再学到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你现在大，可是大的可能很模糊啊。所以如果你要让它解析度更高的话，口径就要怎么样？口径就要更大。所以我们学到高中的物理呢，这个看起来好像很简单，但是其实这个用在怎么用在生活中，这个用处，这个理论的解释其实还是什么，还是蛮大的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好，这老师要写高中物理进阶200篇的原因，就怎么样利用高中学到的这些物理常识，更深入的去解释这个生活中的现象。所以这一题呢，很明显就会发现一件事，你就是要焦距要大，你成的像才会大。
所以呢，这个我们要把怎么样？我们要把这个望远镜的焦距呢，尽量做到怎么样？尽量做到大。它的道理其实就怎么样？就蕴这个蕴含在呢这个题目的运算中。那当然，我刚刚也讲到，这个你可以在高中物理经济两百篇里面呢找到。好，这个我们讲了，月亮到底是不是外星人这个派来监督地球的太空船？那各位呢可以仔细思考这个背后呢所蕴含的科学意义。